我有一次在讲课，他们全公司人都集中起来，在我正对面就是个董事长，我才讲5分钟，他就打呼。我那时候很年轻，我心里想，我这样怎么讲课呢？所以我就跟总经理讲，能不能请董事长去休息一下，我比较好讲。这件事情是我从此非常后悔的，我太年轻，太不懂事。现在我的想法完全不是这样。人家董事长已经年纪那么大的，经验那么丰富，还坐在这里给你足的面子的，你还要怎么样？只不过打呼而已啊。做一个人心胸要越来越宽广，才叫做成熟，否则就是计较。